今天是腊月28，然后小北你搁哪儿钻出来的？小北，真是过分啊！然后大家看阿飞后面的这个刮的啊，这个窗帘刮的这个风，说实话挺大的啊。从昨天晚上就开始刮了，因为说的是要降温10几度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，这个我先来楼上看一下楼上这些毛孩子啊。然后的话，看着这个整体环境还可以啊。说真心话还不错啊，没有被吹飞啊，就是这样。除了那边掀起来了一个角啊，应该问题不大啊。然后的话，这小北是咋进去的？哎呀，我的天，我可算是看见了。小北，你咋真牛逼啊，小北啊！你咋钻的，小北？小北，小北，这个我还没看清楚呢。这小北是有一手啊，这个狗有一手啊，就是这样，能钻进去，能钻出来啊。号称钻地小能手啊，就是这样啊，钻背小能手啊，对不对？估计这个是不是跟着那个猫学的啊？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，就这一个角啊，这里起飞了啊，其他问题不大啊，其他问题不大。把这个桶拿起来吧，压在这边啊，别拔它啊，小猫不要拔那个桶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，怎么没见那个猫呢？那个猫跑哪儿去了啊？就是这样，我得看一下啊，然后的话得找一下这个猫，昨天我没看到它，就是这样，可能太暖和了，没看到它，还是我没留意啊。然后昨天有评论有说啊，说这个快过年了嘛，对吧？要放鞭炮了啊，然后让阿飞注意一下，把猫关起来，就是这样，防止跑丢啊。其实非常感谢这个粉丝的建议和意见啊，非常的重要啊，我都差点没想到，就想着没年味了，对不对？没有过年，就是不是没有过年，是过年了没有放炮啊，就是这样。但是明天晚上啊，因为今天是28，明天29除夕晚上必然是要放炮的啊，这个是传统啊，就是凌晨12点的时候必然是要放炮的啊，所以今天提前一天啊，把猫的问题给解决掉啊，就是把它给关到笼子里啊，这几天就是这样，防止过年期间跑丢啊，蹦蹦蹦，对吧？把它吓跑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，看一下它有没有在那里面啊，然后顺便把它的猫砂盆啊给换一下。然后我们靠近看一下，你不要搁这儿捣乱，好不好？哦，在这里面呢，啊，在这里面啊，那就没事儿。那么问题比我想象当中的要简单很多啊，只需要啊，轻轻的把这个一趴，对不对？就问题就解决了。就是 so easy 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，先把这个水和粮给它加满。狗粮好像吃完了，我得去楼下再开一袋啊。再去开一袋猫粮，给它吃的是猫粮，我再去拿上来一袋。好了，你们的狗粮有，我上来是拿猫粮的。这没和大家开玩笑，真的给它吃的是猫粮啊，就是这样。就是真的是这样的啊，猫粮啊，因为有的时候反正狗粮、猫粮说多了都统一说成狗粮了，就是这样。这个给猫吃的一直都是猫粮，然后把这个给它加满啊，就是这样。这几天就不让它出来了啊。然后这家伙的鼻子老灵了啊，这我看刚给它倒进去，然后这家伙就直接闻着味儿就上来了啊。然后这个关住啊，不让它出来了啊，就是这样。我这第一次亲眼看到他上这个3楼啊，就是把这个吃的和喝的啊，给他放到这个3楼之后啊，第一次看到他上来就是这样。这个水还没给他加呢，又开灶了啊，这家伙是被这个香味给迷晕的啊，吸引过来的啊，这咋又下去了呢？哎，这家伙咋又下去了呢？啊，下去了，3、2、1，下啊！然后哦，他要解手吗？好吧，他要解手了，好吧，好吧。然后我先把那个水啊给他加满吧，让他来解手吧。这家伙好了，然后这个水也加好了啊，然后咔噔一声，暂时先关住了啊，就是这样。你在这里面好好生活吧，等到过完年再给你放出来，好吧？那狗的狗粮它吃的都有啊，大家放心好了。生容易，活如意，生活不容易啊！今天是28啊，腊月28，然后还是阿飞在家照顾家里的这些毛孩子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其实昨天晚上都做梦了，梦到啥呢？大家知道，
梦到阿飞啊去一个饭店点了一份菜啊，然后还开的直播和大家在聊天啊，然后最后吃完饭了啊，人家老板在看我在直播啥，还给我免了单儿，对吧？就是这样，哎，然后就是这样啊，还挺搞笑的，就是和大家嘛，就是粉丝们在聊天，还有个粉丝还打赏啊，我也是挺开心的，在梦里啊，谁知道原来是一场梦啊，真的啥好事都在梦里发生啊，真的是这样。然后小北，你刚才是咋钻进去？你再给我钻进去一边去，给大家看看咋钻的。回去，去，咋钻的？对对对，咋钻的？啊！哎呀，这毛里这的跑到这儿了。去，用垃圾桶里。去，等会得给毛清理沙盆的。小北咋钻进去了？钻一个。不钻了，这家伙不钻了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说一个我没做到的啊，有粉丝前2天说天比较热，把小毛衣服脱了啊，然后今天就降温了啊，还好啊，就是这样，还好没有给他脱啊，就是这样。刚才小毛啊，趁着我说话又扒拉这个垃圾桶一下，我想了一下，这个垃圾桶要不就直接倒下吧，我也不用他扒拉，就直接倒在这儿吧，压住这个角，好吧。啊，等到他扒拉的时候都不知道扒拉到哪儿去了啊，只能如此了啊！哎，这个狗算是，过完年啊，衣裳给你脱了，先穿着吧，这2天有点冷。然后明天就是除夕了，然后在这里阿飞提前祝大家除夕快乐啊，阖家欢乐啊！能够家庭团聚啊，幸福美满快乐每一天，也谢谢大家这1年以来对阿飞的包容，然后对阿飞的支持，对毛孩子的喜爱，谢谢大家。以前是残疾的小毛豆啊，我说话的时候看着我，现在是这个小熊狗啊，我说话的时候看着我，就是这样。哎，这个狗还是很憨厚的一个毛孩子啊，真的是这样的，很憨厚的一个毛孩子啊。真的是这样的，听话啊，乖乖，乖乖，大背头也是个大背头，这个狗，小贝睡醒了起来吃了，是不是？吃吧，都乖乖的啊，别舔我了，你大爷！然后他们又开始就餐了，阿飞就不打扰他们了，等他们吃完之后再说吧，然后把毛孩子的水这里给它放满啊。